玲，谢谢。我必须要说一下，因为刚刚不知道 ending 拉那么长，我在后面蜡烛已经点好了，跟德拉就忙到全身都是汗，干嘛搞那么久了，很累呢。谢谢美玲，谢谢美玲。谢谢大家。啊，我去碰天气了啦，没有心情了。明天还要出国，明天还要去日本，还要去日本看你们啊！明天在日本表演，我会想你们的。然后我今天今天回来，希望大家喜欢原住民，希望大家给原住民多一点力量支持，好不好？